用台语学汉语第17集。这字中文读马，小字的意思；台语读手无问题吧？好笑的来啊！马，连马啊！中文读马，和台语的否定词马一模一样啊！所以马就是台语的否定词。莫怀疑，教育部就是用这种白痴造句法，教全台湾人这字否定词。来看尾仔这字，讲阮的温切，忘发切，读末。末台语转运做袂，即类的转音我号做入声简化。缀促音的入声字，简化做第8条的好。大约先安尼介绍。末台语嘛读做买，买房车考试买名，买后用这字买是毋是比买较下意呢？买是名词，用伫形容词无适合。12月16是今年上尾一届考卷做艺，所以讲买艺，也毋是狗啊，写买艺是毋是较无适当呢？活泼破水，泼转运做破，月月两个音，台语有真侪字拢符合入声简化这个规则。热就是热情嘛，热呢是热，入声简化来的6月冬真热，这字热也是被教育部消失的字。除了入声简化，台语阁有其他的转运规则，有机会豆豆仔来介绍。小讲一下，燕字台语读作燕啊，用字台语读作影，羊台语读作羊。这个规则除了会使了解台语文的特殊韵母，阁会使找出相对应的用语，会真接用到。先预告。转运规则，啥物叫规则？不止一字，真侪字拢照这个规则，所以才讲规则嘛。教育部的规则呢，猪文音猪，白痴音猪，所以我讲教育部刣死台湾猪。蚂蚁的蚁文音蚁，白音遐，有规则无？有，教育部讲可以就可以。全世界无人安尼用啦。第1集介绍的这字遐呢，又被消失了。遐嘛是入声简化，核变遐。白音是骗退休金用的，台语文无适合啦。搁来介绍几字入声简化的用字。发入声字哦，入声简化做化。说文解字讲是水流声，水化流，安尼写是毋是真下音、真下意呢？无死就是活，当然嘛有这个意思。人字旁这字决，入声简化做挂。讲文讲是会家意思，一挂某一个范围就用这字挂，一挂加啊，感觉较少。感觉啦，有人的一挂可能是别人的一挂，是无？有人赚到10万块，有赚一挂。有人应讲，才赚迄挂哦。包括这字括也可，一文讲两字相通。久无落雨，教育部台语老师齐宇，因就会写希望加落寡雨。寡就是少嘛，因嘛知吧，但是因就一定安尼写。好奇怪的知识分子哦，咱写希望加落寡雨。另日则来详细讲入声简化。转来讲今仔日的主题，卖中医卖声，声符卖，就借用这字做台语的
否定词，袂韵切音是袂，意思是无抹呀。袂转音做袂，就借用做袂晓的袂，是毋是真下音、真下义呢？袂韵切音有另外一个音，木加切读袂。台语的否定词是毋是有两个音？袂、袂，真拄好，一音一字，袂、袂，袂晓、袂使，袂晓、袂使，两音两字。袂仔甲咱台语的否定词袂、袂这组字，搁甲咱食稀饭，这组字完全去掉入声，对应这两字。台语的稀饭就是袂、袂，两字的意思拢是做。袂片音就读糜，阮兜是讲糜，应该是读面的这字，毋知教育部如何生出三个无共款的读音。中文忘记会使写做不记吗？当然无人安尼写，除了教育部台语老师，因写袂记、不记，白痴造句法又升级了。咱写袂记、袂、忘也，共款是入声简化，抹、袂，这两字共音无共意思，当然用无共字。毋知学教育部台语文的人，要如何看一般汉字的文章，真是害人不浅啊！国入声字，阁有另外一个音欲。欲，心有所欠也，将欠欲声。为虾米讲到遮简单无聊的字，实在无想要讲。但是教育部硬讲，自古以来的这字欲，爱读做袂，机缘之事的袂，这字袂，无想要讲，想要安怎，我用这字袂。整理这集介绍的字，先讲到入声简化，袂仔的袂，破雨的破，烧热的热，买命的买，水化流的化，加落寡雨的寡。佮讲到这集的主角，否定词的袂、袂，稀饭的糜、袂，忘记的袂。机缘事的袂，简单的介绍，大家听有无？认同吗？